經濟日報社評，變種病毒肆虐全球，為社會復常和通關增添難度。本港有發展商在昨日宣布準備加碼多送一個住宅單位，鼓勵市民接種疫苗。當前港人打針意欲趨增，但是政府和各界應該再增添誘因，進一步推高接種率，以便築起更安全的免疫屏障。星島日報社論，面對新冠疫情威脅難息，在香港首推接種新冠疫苗可抽樓的企業決定加碼，希望鼓勵更多市民打針。私人企業為社會公益，推動民眾接種疫苗，成事好事。港府亦都應該留意美歐等自稱人權至上的國家，近來在疫情難控、接種放緩下，開始推出各種強制接種疫苗的辣椒，比諸香港更為嚴厲。港府要吸取有關經驗，出重手谷針。文匯報社評，在電子消費券展開後頭兩個禮拜完成登記的500多萬個市民，最快聽日就可以收到第一期2000元的消費券。疫情在過去兩年已經令到電子支付的普及程度大為提升，成為未來全球消費的大趨勢。今次消費券計劃通過電子模式登記和派發，可以讓市民建立電子支付優惠方便的深刻觀念，對推廣電子支付的廣泛應用有著深遠的影響。